嗨，朋友们，我又来推黑塞了。凡是我看到出新的黑塞文集，就一定会剁手啊。那这是我的黑塞大家族里的一个新成员，磨铁经典文库系列黑塞文集，资深译者全新德语直译，黑塞代表性的作品完整收录，在伦夏、德米安、克林索尔的最后夏天、悉达多、荒原狼，所有格格不入、迷茫内耗、焦虑不安的人都能够从中找到自己。而且不得不说，它的装帧真的太贴心了啊！64开的这种文库本设计，单手就能握住，揣在包里啊，放在口袋里都可以。通勤路上、午休时间随手翻几页，就能够躲进黑塞的精神世界。内文用的是高松顺纹胶板纸，摸起来软软的，然后读久了眼睛也不会累。更重要的是这5本都是全新的德语直译，邀请了德国的高校博士、北大学者等专业的译者，最大程度地还原了黑塞文字的质感，没有生硬的翻译腔，读起来特别的顺畅。然后我特别喜欢的是它附赠的这个文库随身包，面料软软的，然后还有固定的绑带、书签绳和饰品挂环，不仅能够装下这本书啊，而且呢，你也可以放手账啊、护照啊这些小物件，或者做书衣都可以。它是限量赠送的你看里面是这种很实用，只有5000个，所以呢，喜欢的朋友要抓紧时间。其实读黑塞读的从来都不只是故事，而是读自己。生活每天都是3点一线，没有什么值得一提，甚至呢还觉得自己与亲戚朋友眼中的标准人生格格不入。每天都在忙，但是好像忙了也没用，即使努力了，也还是会被社会规则以及别人的期待裹挟。想要顺应，然后却觉得很疲惫；想要突破，又不知道从哪儿开始。在这个凡事都追求有用高效的时代里，我们总是被推着往前走，却忘了停下来问问自己想要什么。而黑塞呢，就像是一位跨越时空的挚友，他不治愈你，但是会告诉你，你的困惑是正当的，你的痛苦是值得被看见的，你的不妥协是有尊严的。如果你正在被父母的期待、学校的规则、社会的标准绑住，活得越来越不像自己，那你就先读这本《在轮下》。这本是黑塞的半自传体小说写的是天才少年汉斯为了满足所有人的期待拼命学习，最后却被严苛的教育体系所压垮的故事。那句千万别懈怠，否则你会被碾压在车轮下，真的戳中太多人读完你会突然明白，比起活成别人眼中的优秀，更重要的是守住自己内心的光。那要是你正处在人生的十字路口，不知道该往哪儿走，总是在怀疑自己，那德米安就是你的答案。这本书讲的是少年辛克莱在德米安的指引下，一步步挣脱世俗的枷锁，去寻找真实自我的故事。1921年获冯塔纳文学奖，被看作是黑塞的意识觉醒之书，一部关于自我追寻的青春启示录。黑塞用这本书告诉我们，成长从来都不是一条顺顺利利的路彷徨怀疑都是必经之路，别怕孤独，跟着自己的内心走就好。悉达多则是一本能够让你静下来的书适合在欲望和迷茫中摇摆的人。中文版畅销百万，一度风靡欧美校园，掀起了黑塞热。主人公悉达多是个贵族青年，为了寻找人生的真谛，放弃了一切去求道。他听过佛陀讲经，做过富商，爱过美人，最后在河边听到生命之河的声音，终于顿悟。这本书没有复杂的情节，却藏着最朴素的人生智慧，让你明白真正的成长从来都不是靠别人教，而是要靠你自己去经历、去感受、去醒悟。这本《荒原狼》简直是社恐和精神内耗者的专属读物主人公哈里觉得自己一半是人，一半是狼，就是既渴望融入社会，又鄙视世俗的虚伪，在孤独和痛苦中挣扎。那如果你也拒绝庸常，却始终渴望归属，渴望自由，却好像又怀有某种自毁的倾向那你或许正是那只荒原狼。黑塞把现代人的精神分裂写得淋漓尽致读完你会发现，原来自己的拧巴纠结都是现代人的常态，而真正的和解呢，不是消除矛盾，而是学会去接纳不完美的自己。人是一种尝试与过渡，是天性与精神之间一架狭窄而危险的桥梁。
而克林索尔的《最后夏天》是黑塞最浪漫、最炽烈的作品啊，适合觉得生活太枯燥、失去了诗意的人。那这本书写于一战以后，黑塞把自己化作画家克林索尔，在生命的最后一个夏天，和好友们一起饮酒、作画、畅谈，用极致的热爱去对抗生命的虚无。他的文字像油画一样啊，非常的绚烂，满是阳光、葡萄酒和南方的风。读完呢，会让你重新发现生活的美好，明白生命的价值不在于长度，而在于浓度。因为黑塞也会画画嘛，那你一边读这本书，一边去看黑塞画的那些画，就会非常理解克林索尔的心境。这本书没有什么复杂的情节啊，那我读的时候就是被里面大段大段的风景和色彩的抒情画描写催发心流，就是很神奇啊！它好像不是调动你的思维，而是催生出一种神游的，好像你也和这个克林索尔一起在那个色彩饱和的夏天的大自然游荡的感觉，就是漫无目的的游走，不需要去关注什么情节，它也没有什么情节啊，所以呢，这本书你不读它的后记，我觉得是很难读懂的。这个夏天是对于黑塞来说意义非常特殊的1919年的夏天，因为这一年的春天，黑塞在服役的战俘援助组织的职务终于被解除了。当终于等来了期盼已久的自由，这个夏天他搬到了瑞士一个叫蒙塔尼奥拉的小山村，从此以后呢就一直定居在这里，直到他去世。这个夏天在黑塞的记忆中是一个充满力量与灼热、诱惑与光辉，仿佛烈酒一般渗入血肉与灵魂的夏天，这就是标题克林索尔的夏天的含义。这个时间节点对于黑塞来说可以说是悲心交集吧，就是一方面他所迷恋的旧世界，那个象征文明和古典的欧洲已经不复存在，长达4年的战争终于结束，世界被砸成碎片，数百万的士兵、战俘、平民从多年一成不变、整齐划一的服从生活中被解放出来，迈向一种他们既渴望已久又感到惶恐不安的自由。人们渴望自由，但是呢，面对自由又感到无所适从，害怕那些已经变得陌生的私人领域与自主空间，害怕承担自由所必然伴随的责任，害怕那些久被压抑、几乎陌生的心灵冲动、可能性与梦想。对于年轻人来说啊，他们感到自己失去了一段不能再重来的人生，失去了让自己原来梦想中的未来得以成真的机会，甚至失去了适应世界、理解生活的能力。那对于黑塞这样的中老年人来说啊，这种感觉就更加强烈。他们比年轻人更加可悲的一点是，他们还无法与年轻人竞争。年轻人至少还属于未来，对吧？尽管他们要从头学习，可是年老的人却是来自另一个时代，一个老去的、死去的时代。他们所认识的世界图景，他们所信奉的最高价值，在今天已经成了荒唐的笑谈，成为别人口中难以理解的怪事和遗迹。时代更迭之快，让他们感觉自己被留在了过去，整个世界充满不确定性，充满疑问。但是呢，正是这种不确定性催生了无限的可能，因为什么都是待定的，所以那些曾经无法想象的事，现在也变成有可能的。比如世界重新归于理性和博爱，灵魂再次被发现，美恢复了它应有的尊严等等。在这种情况下，黑塞认为他唯一的选择就是重返文学之路。他说，这个世界是否仍需要诗意，这并不由我决定，但如果我想从那些几乎彻底摧毁我生命的战争岁月中重新站起来，重新赋予自身意义，那么唯一的途径只能是一场彻底的内在回归。所以你在这本书里读到克林索尔和他的朋友们狂欢、出游、聚会、喝酒。这本书的前言是克林索尔已经去世了啊，所以呢，正文记录的是他生命中的最后一个夏天，就是这个时候克林索尔他自己已经预感到了自己的死亡，他没有躺平等死，而是选择疯狂燃烧。所以你会感觉每一页都像是在发光，阳光、葡萄酒、南方的风、颜料、诗歌、死亡、狂欢，全都揉在一起，就很有点那个尼采的味道啊。他把自己比作一根2头燃烧的蜡烛，知道世界虚无，知道人必有一死，却选择疯狂而热烈的活，把每一天都当作最后一天来活。他把自己比作李太白啊，说人生得意须尽欢，莫使金樽空对月，到最后甚至进入了一种迷狂、一种狂喜的状态。所以为什么说黑塞这个时候是悲心交集呢？就是
他的这种昂扬向上和积极面对生活的热情是建立在死亡的阴影之上的，不管是已经过去的战争所造成的生命和时代的死亡，还是即将到来的他个人的死亡，他感到我们所能把握的只有当下，我们所能做的只是去热爱正在过的这一天，热爱我们生命中遇见的每一个人，不管是愚蠢的人也好啊，还是狡诈的人也好，所有的情感，所有的痛苦，所有的弱点都值得被珍视，它是我们生而为人的证明，而这一切都是多么美好啊。克林索尔说，尽管他走在那么美的大自然中啊，可是他还是觉得最美的是正跟他走在一起的这些人，人是最美的。关于昨日世界的失落，他借书中一位东方占星师之口是这样开解自己的就是根本就没有什么所谓的毁灭、覆灭和升起，上和下，黑和白，生和死，善和恶，都是人脑制造的幻觉，错误滋生的温床，都是假象。我们不需要想那么多啊，只要认真工作1小时，比如全神贯注的去画画，只要1个小时，你就能冲破那层幻象。这本书里有好几次提到认真工作1小时啊，确实是这样。我觉得这可能就是黑塞给出的最实用也最快速的药方，就是不要想那么多，不要焦虑，越焦虑越没有行动力，对吧？你就去做就好了，就直接去干，你就只要全神贯注的去工作1个小时，烦恼立刻就会远离你，情绪立刻就会好起来。但我说的工作和上班不同哈，对于克林索尔来说呢，工作就是画画。那对于黑塞来说，工作就是写作，对吧？那对于我来说，工作就是读书写作。那对于你来说，工作是什么呢？那由你自己决定。今天是独一无二的，它永不重来。若不去品尝它、感受它、体验它、嗅闻它，它便不会再给你第二次机会。今日的阳光不同于任何一个昨日或明日，它拥有一个专属的星系，与木星、与我、与阿戈斯托、与厄西利亚、与我们所有人紧密交织。这样的联系永不会重现，即便1000年之后也是如此。所以我现在想做一件能带来幸福的事，我想走到你左边，帮你撑伞，让那翡翠般的阳伞映着光，让阳光洒在我的额上，使我的头颅宛如一块猫眼石。但你们也要一同参与，唱起你们最动听的歌吧。